选手叫泽泽，我上电视了，赶快说一下你是谁啊，不然没有人知道你是谁。我对啊，小玉啊，那是小玉吗？嗨嗨，小玉，小玉，冠王，冠王，小皮，小皮，轮子，你啊，我进去去，招牌招牌妹，我害羞。对，我们现在在潭子车站，今天就是长乐接华活动的第一天开始。然后呢，刚刚可以看到很多的板友从北中南，有南吗？我不知道。对，从北中来这边，有高雄的吗？哦，说的是高雄的朋友，所以我们等一下就去看看这个到底好不好玩，我也没有玩过。然后这个是那个导游小姐，小姐，来。他拿这个看法，我不得不说啊，完全不知道在干嘛。长乐之花吗？对。哎，这段可以剪掉吗？当然不可以呀。这边慢慢的跑起来，三分钟的热身。天气热，搞不好会热身心，所以我们要带着简单的热身，好不好，各位朋友们？现在要出发了。This one for the person who feels alone. This one for the hero who has no home. This one for the one who lived for hope. Changing better days. Pick your head up. Keep on fighting, living, loving. Make your mind up. If you want it, take it, fly.我不是主办单位啊，我只是神奇海螺。到前面去了，好了。
summer. It sounds good. 好难把我的人跟大家排进去哦。Grilling out, lawns being mowed, and pools opening. These are some of the things we expect with summer. 好，遇到了来自台北的老乡，老乡，对，来介绍一下自己吧。大家好，我是来自台北科技大学，然后我是大二的。北科滑板社的副社长，对，大声一点。北科滑板社副社长，你们有收那个不是北科的人吗？有啊，我们什么都收，什么都收。那去哪里找你们？我们平常在西门的中山堂，礼拜二晚上七点，固定在西门町的中山堂。你们如果想学滑板的话，可以去他们社团里面。看这个，有没有看到？哇，打开了，超酷的这个折叠板哎。那之前出的时候我就很想要买，就是可是台湾买不到，就是国外的时候订才订得到，看，超酷的。打开它就会卡住了，然后呢这边有没有还有一个油压的东西之类的吧，然后压下去呢它就可以弹起来。我叫渣渣，渣渣，能渣的渣，叫渣渣。再见。哎，还好一些。有什么说？是我拍的。女生。你还要往下吗？所以现在我们在那个三公里的折返处了，然后现在要带那个活动。大家好，我们这边有前面有一排交通锥，等等呢，一位在起点，一位在终点。滑行过绕桩过去到对面。另外一位滑行绕桩回来，这样子算一组，好不好？所以这就是两个两翼组的关系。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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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假装在自拍，然后实际上在拍妹子，这就是拿摄影机的最高境界 ，you know。啊，回程风景呢就跟去程是一样的，所以呢我就先把我的摄影机收起来了，好不好？所以现在是回程的游戏，他们要玩那个草地转圈圈。台中第一名的啦，好，品质挂保证。现在接华结束了，然后呢，我们要去餐厅吃饭喽 ，After Party。那这一次的接华活动呢，我真的觉得是非常的棒，好，这是我少数，应该也不算少数啦，就第一次哈，离开台北，然后到外县市去做一个接华这样子，过程就像你们刚看到的，非常的有趣好玩。有时候呢，我还蛮庆幸呢，我自己做的是一个比较偏户外运动的一个主题的频道，在这一次的活动之中呢，我认识到了非常多新的朋友。尤其是很多呢会跟我打招呼啊，说哎、欸、我有看你的频道啊，哎、欸、就是可不可以合照啊等等之类的，给我一些加油打气的鼓励。尤其是有一个人他找我合照的时候说，哦轮子，哎、欸、祝你早日破万订阅。我靠，听得我真的是眼泪都要掉下来啦，人家都是破百万啊，我这边破万，非常的呢谢谢呢这些所有认出我能给我鼓励给我支持的朋友们，谢谢你们。这次去参加这个接华活动呢，我也收到了我人生中的第一张粉丝卡片，噔噔，这个卡片呢是悠悠小姐送我的，噔噔。好，那我现在就来念一下这个卡片上面的内容。Hello 轮子，谢谢您拍摄如此多优质影片，然后他用了您，但是不用啊不用啊，让新手时期减少了许多走冤枉路的可能，哈。想当初是瓜吉直播以及您的如何挑选自己的第一张长板才入坑长板的呢？对，真的是很多人看了瓜吉的玩长板的影片就被激励到。如果你们有去 PTT 啊，或者说一些长板论坛的话，你就会发现很多开头第一句就是哦，我看了瓜吉的长板影片，对，然后就觉得说好像哎年纪不是问题，瓜吉不错。那部影片如今已成推。广给身旁好友的推坑666片啊，刮胡啊，也是有好多长板人看您影片长大的啊，问号问号，希望您可以真的不用一直用您，好不好？用你就好了。希望您可以一直开开心心的出长板影片，我与朋友们都会支持轮子的啦，谢谢谢谢谢谢。哦，然后他这个我看不太懂，这是一个有点类似毕业纪念册上面会有的东西的一个字体啊，什么什么什么乐的，我也不太知道。然后刮胡超暴露年纪的祝福，对，你年纪真是比我小太多了。P.S. 哈，本来想让圆规做个大圆轮子，但后来想想手做的不完美，不就如同人生般有着高潮迭起，才显得美好吗？这是我作为 YouTuber 的。生涯中第一个粉丝卡片，第一张，好不好？所以我决定就把它贴在我的墙上面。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喽。那希望呢，未来呢，能够有更多的单位呢，举办一些这个户外长板的活动，大家可以多多参与，多多支持。不要忘记支持这些活动之外也支持一下小弟我本人的频道了，好不好？如果你还没有订阅我的话呢，订阅给他按下去。如果你已经订阅我的话呢，拜托拜托。好，请身边的朋友帮我按一个订阅，然后按订阅不用钱，好不好？希望我们可以早日达成破万、破万、破万、破万，就是今年的目标啦。哎，可是今年好像已经过了一半去了，没关系，我有信心。就这样喽，那我们就下个影片见喽，拜拜。啊啊！
什么时候喝喜酒、啊，大哥？预计明年好不好？明年，明年一定要来啊！因为现在办，你现在这样要约一场地也约不到啊。会不会明年小孩都生出来才喝啊？不会，不会啊！我还本来没玩过。